什么都放下了，只想阿弥陀佛。啊，我在这里等你，你来接引我。除这一念之外，什么念头都没有了。这个世间哪样那个时候，我连身体都不是的。我们要用这种心态去念佛，放下不是把事都扔掉，不是的，事照干。今天这一天事情还得照干，心里头痕迹都不落。 心里面呢，心里头就是一句阿弥陀佛，念的是阿弥陀佛，想的是阿弥陀佛，真念佛，不搞假的。这大事因缘就是开示悟入，啊，佛他能做的就是两个字开示，啊，但是这众生呢，接触到开示要能悟入啊。 啊，悟是明白了，啊，就是我们一般讲看破了。入怎么样呢？入得放下，放下就入了。啊，你放不下，没入不入境界，放下就入了。啊，近代印光大师有个非常了不起的方法。 教我们怎样悟入。啊，他老人家在世的时候，有很长一段时间，他在官方闭关。啊，苏州灵岩山寺，他老人家最后。 修习的道场，啊，那个官房我去参观过，很小，非常简单，啊，只有一张方桌，桌上供养一尊佛像，什么都没有，很简单，一尊佛像，啊，一对蜡台，一个香炉，啊，一个银器，一个小木鱼。 啊，佛像后面写了个大字"老人自己写的"，写了个"死"字，这个方法妙啊！啊，让你一看到死到临头了，试问问你还有什么放不下的？啊，所以我们在现前这个时代。 我自己常常想的，我们的寿命就到今天为止啊，今天就要死了，还有什么想投的？啊，那我们在认真呢，在想死了，啊，死到临头了。 还能想这些衣食住行吗？还能想这些享受吗？没有了，现在只剩一个念头了，求生净土。什么都放下了，只想阿弥陀佛。啊，我在这里等你，你来接引我。除这一念之外，什么念头都没有了。 啊，这个世间哪样那个是我的？连身体都不是的。我们要用这种心态去念佛，那真是弥陀经上所说的"若一日若二日到若七日就往生了"，这真的不是假的。啊，今天阿弥陀佛没来，等了一天没来，那明天还是做如是想，天天做如是想，这什么意思？给学佛同学做个样子。
肯定有一天阿弥陀佛来了，阿弥陀佛说：“你做样子是够了。”啊，可以到极乐世界去了，没有别的，彻底放下了。啊，放下不是把事都扔掉，不是的，事照干。 啊，今天这一天事情还在照干，心里头痕迹都不落。啊，心里面呢，心里头就是一句阿弥陀佛，念的是阿弥陀佛，想的是阿弥陀佛，真念佛，不搞假的。哎，这就是什么？这就是。 诸佛如来到这个世间来，就为这桩大事，为了什么？帮助众生，赶快成佛。你本来是佛，你现在念佛，肯定就做佛了。啊，本来是佛，啊，世间事，设法界的事。 别去理会了，随缘就好，不要攀缘。啊，是随缘消旧业，莫再造心殃。啊，古大德教我们，如果我们不知道，啊，在周边一切人事物上。 还会起心动念，还有分别执着，那你就在造心殃，你就在造念，错了。啊，事上随缘呢，心上要干净。啊，事为什么假的？事是无碍。啊，只要不起心、不动念、不分别、不执着，什么障碍都没有。 障碍是起心动念，起心动念里面最严重的障碍，啊，头一个是对立，决定不能跟人对立，不能跟事对立，不能跟一切万物对立，啊，首先要把这个消除，成就自己这一生圆满的道业。 决定不能有控制的念头，更不可以有占有的念头。就学这个，从这下手。啊，怎样把念头化解掉呢？念阿弥陀佛就化解了。啊，我心里只有阿弥陀佛，只想阿弥陀佛。啊，一心想着早一点回极乐世界。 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。